武术捧哏第一人还得看王九龙。我懂得是有危险是怎么样？你捧哏都有危险，是不是？没看我离你远远的，没看这话筒角度是冲这边的。社会处处是矛盾，没事少去惹捧哏。大门上线，我喝呀，我喝你奶奶个孙子！这不找事儿？我得先问清楚了，里边还有这倒霉娘们事儿吧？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我告诉你，只要我说完，这倒霉娘们再出来 ，What the fuck？ 我一下子歇死你！我跟你说，武术捧哏的受害者又增加一员。说学逗唱，呸！哪门啊都不简单，呸！关于孟哥被九龙打的这件事，我请您吃饭，不去。我请您吃饭，我就让你勾泡沫走了，我走了啊，走也该走了，你也走了。不信，我起来吗？滚！我怎么下去的？我又怎么上来的？朱建峰这名不是白起的，别造了，再说话都得慢慢说，对不对？听下来我喊来了，对不对？观众都买票都挺近的，都有话可以喊。这说的云字儿的，云字儿的，云字儿的，动不动手动不动云字儿的，不能太打没了，太打没了。这就是二哥作妖的后果。一个抱摔给丢台上去了。三万给的还是有点少。六队的甜甜，九队的苦苦。Mas tu e a bunda dela bate. 九零听话的样子，像极了小娇妻。我先琢磨，面子出来了啊！先生，您回去，我不能好看。我琢磨，你琢磨什么？你能不能为后台休息休息？我不想休息，哎，你必须休息，我不休息，这份人物就是我不休息，我帅啊！没。保险这玩意儿不用嫌多。人社唯一一位武术捧哏啊，您知道吗？谁武术捧哏啊？你武术捧哏，我怎么武术捧哏了？我对你多温柔啊！好好说相声啊，各位，我跟他好好说了6年相声，是我上过7份保险呀、啊，朋友。